一般我们裙子是先烫里衬，比较特殊的，我们就裤头等一下再整烫。我们先烫裙子的下摆。因为它是有褶裙哦，所以用这支熨斗的水蒸气就可以把它烫出它的百褶。一般如果没有水蒸气这么强的话，会可能没办法这样烫，也会伤害到亮片。OK 了。